爱到袂喘气，是输无过度。爱到想死你，敢会有解无？等待乎你的美丽，期待梦中的祝福，爱是阮人生的路。爱你的勇气，予你通我过。付出心有觉悟，甲你牵手的路途，幸福一定会永远，我爱你。那他好像三年多才发片，心情怎么样？好像有一点久，对不对？对。三年多没有发片，就我刚刚讲嘛，就是因为之前家里的狗狗就是几只都生病，然后那时候一直陪伴他们，然后也是因为后来也是因为这张专辑从很早之前就一直想要等黄奇哥来帮忙制作，那也是等了他很久，因为他一直都很忙。对。那我现在感觉好像是有点久都没有很久没有唱歌了。对。那这一次我觉得其实虽然说三年没有发片，但是我觉得可以集中更多的能量在这一张专辑，给大家看到有别于以往更全新的一个面貌。我在专辑里有跟黄奇哥合唱那个《咖喱坎丘》，就是比较幸福的，想要给大家传递一个幸福的感觉，所以我今天特别选这一件。该不会要是他自己本身也很想要追求幸福，踏到人生的另外一个阶段，有这个意思吗？我觉得所有人都希望说，尤其是女生，当然希望能够得到幸福啊，对啊。所以现阶段的你想要结婚吗？我其实觉得我其实还好，主要是家人会有压力，在催婚了。对，那已经被催很久了啦。嗯，那自己的话我觉得就是随缘啦，现在是就是有一些追求者啊什么，但是我觉得就是要审慎的选择，才不会吃到懂疼啊。所以现在很多追求者吗？要不要跟追求者喊话？我现在你看，你毕竟你是要希望踏入婚姻的人，对不对？追求者是还蛮特别，还有女生这样子。哦，真的哦，也不错啊，对不对？就我觉得，就是其实我没有太多的什么要求或什么样，我的要求主要是人要本质要好，人要好，然后要有上进心，我觉得这非常重要。然后要有爱心，要喜欢狗。这张专辑听说在录音的时候还发生闹鬼，是真的还是假的？是真的，感觉有点恐怖。是真的，就是在另外就是录音的时候，因为本来唱歌我觉得比较冷嘛，就请录音师把空调关掉。那后来就唱就觉得热起来，然后唱到一半的时候就一阵凉风飘过来，就飘到我面前这样。停留大概五秒，我还下意识看，哎，可是空调是关的，是，当时也没有多想。那后来听录完的东西的回放时候，觉得声音怎么好奇怪，嗯，就跟我唱的不一样。然后后来就是什么声音？就是会有那种破掉还杂音。然后我自己也有听到，因为我在唱的时候，我也有听到，就是好像有除了我自己的声音之外，也有别的男生和女生的声音都有，哎，就跟唱的声音。哦，可是我当时没有多想，我可能以为是说会不会他们那边就是录音的那个没有关那个麦，可能他们在讲话。可后来讲起来，他就觉得很毛。嗯，对啊。但是你有一个听说吗？通常那发生这种事就是要专辑大卖。哦，有。对，后来他们有讲，就觉得哦好，心理上安慰一些这样。因为我们知道你这次的是台语歌嘛，对对对，里面是不是有一些国语歌？因为大家也会说，亚山要不要唱一些国语歌？国语歌，这次是由我自己创作的。有国台语的一个呈现，对。那国语的部分，我觉得接下来我就是会有这样的一个筹备。是，嗯。最后要不要用台语跟大家推荐你的新专辑？大家好，我是李亚莎。希望大家介意我的新专辑。多疼啊！希望大家多多好啊，支持，感谢。所以这几年台语是进步还是退步？进步啦！我那天做台语那个测试，我都有85分呢。哦，真的哦？对啊，还特别做了测试。就现在听力已经进步非常多了。